第一季的童子精，第二季的老金头，两个不起眼的小人物，却让《庆余年》这部剧升华了。这看似喜剧的情节，竟夹杂了社会的写照，而他们二人也成为了目前最收割观众眼泪的角色。说到童子精这个人物，很多的观众已经不陌生了。作为第一季中出现的人物，童子精的死亡也成为了不少观众心中的意难平。当时范闲因为对给范府送菜的农民关心，所以跟前去刺杀他的童子精相遇。为了保护送菜的老者，范闲也跟童子精展开了一场战斗。而在范闲获胜后，却并未选择将童子精杀掉。正因为这个举动，让童子精对范闲的印象产生了改变。然后在范闲的劝说下，童子精也开始协助范闲，打算查清楚是谁借助监察院的手来让自己刺杀范闲。在这段时间里，范闲也得知了童子精的一些过往。曾经的童子精是江湖中之人，为了糊口，一直以卖艺为生，却没想到有一天因见义勇为招惹了郭宝坤，所以被郭宝坤陷害，进入了大牢之中，甚至被他救下了夫妻。也因郭宝坤的威压，反过来指责童子精。直到陈萍萍看中了他这个人，才出手将其救下，让童子精和妻儿免遭分离。加入监察院后，童子精也并没有因为曾经遭遇的不公而对别人怀恨在心，只是一直在努力的给监察院做事，希望能够让这个世道变得更好。也正因为如此，范闲将童子精当做了自己的兄弟，甚至为了给兄弟出气，直接暴打了一顿郭宝坤。这也让童子精真正将范闲当做了可追随之人。在范闲遭遇程巨树刺杀的时候，童子精也为了保护范闲跟程巨树奋战，但却不敌程巨树被活活打死。这一幕也成为了观众们最无法忘怀的情节了。你知道是谁给你儿子下的药吗？我？你？对啊，他爱吃糖，怕他坏了牙齿，给他下点毒，如果吃多了便会肚子疼，这样好控制些。你就因为这么点原因给自己亲儿子下药？那我也不能拿真刀吓他。有你这么当爹的吗？在剧版中，对于童子精是加戏了不少，却给了他一个为报恩舍身的结局。可以说，这个人是真的被改编的活了过来。而原著中的童子精其实就是一个小透明，对于范闲的帮助并不是很大，也没有列入到主线剧情中。虽然原著里童子精并没有身死，却无法让人将这个角色记住。剧版虽然对童子精的结局进行更改，却让大家看到了一个有情有义的人物。但是第一季中这一位就足足赚够了观众的泪点了。如今第二季已经正式的开播，在短短开篇的几集故事中，便再度出现了一位精彩程度堪比童子精的小配角，他就是卖菜的老金头了。老金头这个人物跟童子精有着一些不同，童子精至少还是原著出现过的，但老金头却是剧版第二季中的一位原创人物。范闲第一次见到老金头的时候，是为了寻找进入抱月楼的方法，跟王启年去查看抱月楼举行的悼念范闲的活动，只要模仿的足够像，那么就可以获得进入抱月楼的牌子。当时的老金头也是上台表演的一位，但范闲和王启年因为对他不熟悉，只认为老金头想去抱月楼看姑娘嘛，加上拙劣的表演，老金头也没有意外的被刷下去了。第二次见到老金头，是范闲通过送往抱月楼的菜车上遇到了藏身在菜筐的老金头，在下车进入仓库后，范闲便开始询问老金头为何要混进来。在老金头的话中，范闲才得知了抱月楼的一些消息，那是因为老金头为了见自己被强行卖入抱月楼的女儿，所以才出此下策。从老金头的口中，范闲才第一次知道了抱月楼里面的一些情况。我见到我女儿，我怎么样都没关系。你女儿在抱月楼？为了500两，你卖女儿？是俺家丫头为了替我还财钱，她把自个儿卖了。我就想告诉孩子，爹在餐前肯定把那叔叔。老金头本身是一个老老实实的卖菜农，还接到了给宫中送菜的营生，但却因为一次没钱给代公公上供，导致被代公公欺压欠下了500两银子。女儿为了给父亲还债，将自己卖入了抱月楼之中。范闲得知这件事后，便想要帮助老金头，获得了进入抱月楼的资格，还凑了500两让他赎出女儿。却没想到老金头出来后，却告诉范闲，500两只够跟自己女儿待2个时辰，甚至里面的人逼迫他跟女儿发生关系。老金头不从，便跟抱月楼的人起了争执，没想到却被抱月楼的人给一刀砍在了后背。强撑的走出抱月楼后，老金头将范闲交代的事情说完，便直接倒在了地上身死。而抱月楼的人则是潦草的就处理了老金头死亡的事情。这一幕可以说是真正演绎出了底层人物生活的艰辛，不仅仅是范闲被老金头的死给触动，就连不少的观众也纷纷泪目。第二季也成功赚足了大家的泪点。范闲的思想是现代人，所以对于这个封建时代并没有任何的感情。
些，但是范闲却很注重身边的朋友和亲人。老金头虽然说跟范闲相遇的时间不如滕子京，却也让范闲真正意识到了当年自己母亲叶青梅为何要致力于天下人人平等，只有实现这个目的了，老金头的悲剧才不会再度发生。而老金头也不过是范闲见到的底层之人中的一位，天下之中还有更多的铺功是范闲看不到。也因为老金头的死，才让范闲从一位独善其身的富家子弟转变为了踏上叶青梅之路的人。两个人物的出现，让范闲也完成了真正意义上理想的蜕变。而原著里范闲的这个蜕变经历了很长的时间，不得不说剧版的这次改动确实是非常优秀的。好了，关于庆余年2季故事中被大家记住的小配角介绍就结束了，大家有什么观点的话，欢迎在下方进行留言。